新竹疫情可能再形成一条鹅肉传播链。昨天深夜新增了一名女性染疫，曾经跟确诊一家四口的父亲等人到鹅肉店用餐，谈公事将近6个小时，被框列采检后确诊。而疫调发现，同一个时段有10多个人在店内，也为疫情再添变数。确诊家长的小孩目前采检是阴性，就读的新竹某国小，他的班级也预防性停课一天。随着疫情现在多点扩散，有医师示警，越来越多县市出现确诊，很像是去年5月疫情大爆发前的状况。听说他们学校有家长确诊吗？真的假的？真的真的，昨天晚上传出来的。真的假的？真的真的。天哪！对啊，我不晓得哎。小孩才刚送上学，就听到国小有家长确诊，这震撼消息，妈妈简直快吓坏，急把小小孩带回家。可是真的，我好像都没有接到家长。会不会担心？会。早上起来收简讯，老师有传讯息，我是回来拿东西就要请假就回去。普遍家长不知情，或是一早才接到老师通知，担心之余也想问学童目前状况。这边也很庆幸是还好 PCR 的检测是阴性的，在课程上面允许的一个情况之下，对于该班进行预防性的一个停课的一个措施。学童阴性，但是父放心不下，因为家长就在前一天公布的重点足迹，鹅肉店餐桌上染疫，疫调发现这名家长曾跟确诊一家四口的爸爸等人来鹅肉店用餐谈公事，从下午12:30到晚上6点，一谈就是近6小时，四口爸染疫后，家长也被框列采检，确定染疫，但包含同桌客户及店内员工至少10多人，通通可能暴露在染疫风险中。鹅肉店是否成为新传播链，还得持续观察。不过，前台大医师林世碧也发文示警，新竹一家四口还有亚东护理师感染源依旧不明。随着社区暴露风险多，要有心理准备，社区案例会找不到感染源头。他也解读，现在很像去年疫情大爆发之前的状况，最后病毒就出去了。只因 Omicron 传染力更惊人，没有理由做不到。而医师这番话也恐怕代表春节前疫情无法乐观。谢徐先新竹报道。西堤传播链波及的范围越来越广，18号晚间桃园又传出了3间学校还有幼儿园停课。新街国小在今天早上紧急的将学生召回到校园采检，校内有高年级生因为课后都会到曾经有人确诊的幼儿园上课，18号晚间身体不适，采检后确诊。而另外呢，还有东安国小一名女学生也曾经到西堤用餐，疑似跟确诊者货车司机同桌染疫，学校也紧急的大消毒。另外小牛津幼儿园也是因为学生曾经到西堤餐厅吃饭，爆出了确诊，园方也在昨天晚上漏夜采检405名师生，赶紧召回学生，在校内安排采检。因为新街国小接获通知，校内有6年级生染疫，传染源目前还有待厘清。他妹妹在某个幼民间的某个幼稚园哈，他下课之后他去接妹妹哈，然后就这样从那个幼稚园传过来的。小男童在18号传出身体不适，去医院看病 ，PCR 采检后确诊。目前怀疑是男童每周二、每周四都会到曾有人确诊的华盛顿幼儿园上课。目前该园也停课中，而他的妹妹也在这间幼稚园就读。之前这间幼儿园就有一对小兄弟确诊，他们是到西堤餐厅用餐后染疫。后续新义国小高升儿童课后中心也停课，而小男童的妹妹目前采检结果尚未出炉。校内大消毒，东安国小也有学生染疫，也跟西堤传染链有关系。1月9号和妈妈到餐厅用餐，疫调后发现吃饭当日不止和妈妈共桌，当天同桌的还有日前已经传出确诊的货车司机案17983，是否因此染疫，卫生局还要进一步调查，扩大 PCR 采检。而桃园目前统计已经有17名学生确诊，不排除还会继续增加。到昨天晚上为止哦，目前有16个学校以及哦幼儿园，那么有学生或者是幼儿确诊，那是17个人，那也许这个陆续还会再增加一些。受到波及的还有小牛津幼儿园，教室内部彻底消毒，因为有小男童在7号和爸爸到西堤用餐被框列后18号确诊，园区彻夜采检405名学生还有老师，好在结果都是阴性。但西堤传染链扩及范围越烧越广，桃园市府不排除持续二采，避免有零星个案再爆出。借桃园综合报道。
台湾在两周内本土个案飙破百例，医师潘建志抛出了 Omicron 确诊曲线图，每 2.5 天增加了一倍，再过两周就要过年了，这样的确诊数令他忧心。那么现在到底要不要升三级警戒呢？传出指挥中心为了配合学测，如果疫情持续蔓延，防疫升级成为二级加强版，最有可能实施的时间点，第一个就是在学测过后，1月24号就会加强防疫规定，第二个时间点是等到农历年过完，到了元宵节再加强。升级倒是没有必要，但是个人的防护一定要再多加强。疫苗普及的话，应该是还可以啦，升级一下可能会好一点。防疫警戒到底要不要升级，成为近来关注焦点。而传出指挥中心是为了配合学测时间，才让二级警戒维持到1月24号。其实内部已经讨论过两个升级的时间点，第一是在学测后，第二则是春节过完，等到元宵节再来加强防疫规定。现在如果升三级来讲，其实对 Omicron 目前来讲已经形成的隐性传播链的帮助并不大。我们还是认为它所引起的症状，特别是打过疫苗的人，他是属于轻症，康复的几率也都非常高。不过医师陈长宇认为，目前疫调追着 Omicron 病毒足迹跑，但时间点都还是差了快一周。以 Omicron 的感染传播力来说，挡得住是运气好，挡不住才是正常。指挥中心说，也有可能完全控制是太过乐观了点。至于医师潘建志，则用曲线图指出， Omicron 传播力真的超越过往的变种病毒。看到 Omicron 累计个案数在第15天，就相当于 Alpha 株的第25天。对于指数曲线要压下来，需要升高警戒程度，看到效果也要2星期左右。不过在2星期就要过年了，让人头痛担心。不管你在什么框列哈，都一定会有不足的地方。所有的人，大家都必须要做好很好的一个防护措施，我觉得是更好的一个做法了。到底防疫警戒要不要升级？各界考量不同。不过过年就要到了，只盼民众自我防疫要加强。这综合报道。桃机群聚传到西提餐厅，而传播链还在持续的扩大，相关染疫个案已经超过100人。那么国内现在也面临到底是要清零还是要跟病毒共存的决策难题。感染科专家剖析，要跟病毒共存，目前还欠缺两个条件，首先是长者第三剂的疫苗涵盖率要达到80%，第二是抗病毒药物必须要满足台湾总人口数10%。也有医师提醒，如果传播链没有被压制，就会变成像是欧美或日本一样，每天新增的确诊数都会上千例。这个时候还要思考哦，1/1000的死亡率，民众是不是能够接受，也是关键。桃机群聚扩及西提牛排，短短两周确诊数已经破100例，每天还不断有新增个案，让台湾面临清零或者是要与病毒共存的决策难题。国内感染科权威黄立明认为，要与病毒共存还缺两大条件，首先是60岁以上年长者第三剂的涵盖率至少要达到80%，但我国居家剂的接种率目前还不到10%。第二则是抗病毒药物要买到总人口数的10%才能争取对疫情控制的主动权。目的就是恢复正常生活，可是不能付出太大的代价，所以要维持高接种率。可是呢，我们也不可能一直打疫苗，所以另外一个方案就是我们必须准备好足量的抗病毒药物。全球几乎所有的人都会感染，只是时间的先后而已。现在还在清零的国家会最危险，重点还是在老年人，保护越完整的话越降低。但就算要讨论跟病毒共处，年节前也不宜启动，因为回台湾过年的人太多，如果贸然跟进欧美措施，国内确诊者恐怕会暴增。另外也要考虑共存死亡数，像是其他欧洲国家死亡率大概是在1/1000到3，假设只用1/1000计算就好。如果放任不防疫，等到数百万人染疫后，这样的死亡数字大家可以接受吗？如果它死亡率可以降到跟流感差不多，我们大概就可以接受。现在台湾是还没有到这个可以做这件事情的阶段了。又一时点出 Omicron 狂变异株就像电玩游戏中繁殖力超强的哥布林，最好的打法是分散他们各个击破，必须穿戴完整护具，也就是至少接种2剂新冠疫苗和准备充足的回血药物，才有可能在损伤最小的情况下战胜疫情。就有民事报道。